对日抗战即将满70周年，追忆中国远征军系列报道，今天带您来看看滇缅公路。这条路可以说是当时延续中国的主要命脉。20万的民兵在没有机械工具的状况下，靠着人工徒手挖掘，还有用10年来铺路。我们带您再度来回顾这个抗日史上的伟大工程。天蔚蓝无比，山青葱翠绿，放眼望去，水光山色尽收眼底。这一天，我们循着当年中国远征军出征的步伐，重新回到对日抗战史上最重要的生命线——滇缅公路。沿途上大小碎石遍布，车辆经过立刻卷起沙尘，更别提大雨过后多么泥泞难行。70年前远征军走得无比艰辛，70年后我们乘车来到中缅边境，一访滇缅公路必经的西南边陲城市中国云南的瑞丽市。位在云南和缅甸边境的这个瑞丽市呢，除了有少数民族特色以外呢，其实在这边的解告边境贸易区呢，还是中国第一个实行的边境贸易特区，因此每天可以看到相当多的缅甸民众在这里往来出入。滇缅公路的存在让当地的高楼大厦林立，边境贸易快速成长。但真要谈起这条历史悠久的中国大命脉，源头得从1937年开始说起。由于我们的海运就是港口非常快就被整个封锁，最多1年的时间，中国为最主要对外的交通线就是滇缅公路这一条线。而幕后最大功臣就属滇西地区沿途被征召的20万民工，年轻力壮的小伙子出国作战，留下来的老人、小孩和妇人，他们餐风露宿，以锄头开挖，用本机当工具，更自制3-4吨重的石碾子压平路面。沿着滇缅公路，我们来到中缅边境。坐落在这的，正是当时滇缅公路通车后最重要的交通枢纽宛丁桥。虽然少了些岁月痕迹，但历经风雨沧桑的石碾上这么写着：“万众逐血路，机工苦丹心，远征壮歌行，铸就抗日功。”除了远征军20万逐鹿民工，海外归国的爱国华侨、南洋机工同样鞠躬绝尾，扮演重要角色。所以我们机工的这些留在这边的吧，大多数都是找到歹徒，你只有找到那些民族了嘛，你才有办法生存下去，日本人才不容易抓到你。滇缅公路这条抗战时的生命线，尽管慢慢被高速公路取代，但不可否认，它的存在不只是带动边境贸易城市繁荣，更见证了中国抗日战争中这伟大悲壮的血泪史。记者蔡真、张书瑶采访报道。